在香港深水埗的街頭，有兩家格外亮眼的麵包店，他們憑借多年的堅守與匠心，成為港式烘焙界的標杆。在同行中鶴立雞群的，正是全哥傾心經營的櫻桃麵包西餅店與皇爵麵包西餅店。櫻桃麵包西餅店坐落於基隆街262號地鋪，於1997年7月1日香港回歸前夕正式開張。皇爵麵包西餅店就位於百米之遙的桂林街81號地鋪，誕生於2002年8月1日。兩家店如同深水埗的美國地標，承載着全哥半生的心血，更延續着正宗港式烘焙的精髓。作為港式烘焙的堅守者與傳承者，全哥對品質的追求近乎極致。他秉持用人不疑，疑人不用的理念，親手栽培了一支經驗豐富的烘焙師傅團隊，每位徒弟的工齡都不少於15年，早已練就獨當一面的本領。從麵團發酵到烘烤出爐，每一道工序都能精準把控，確保每款麵包都保留地道港式風味。門市的老員工們更是從店鋪開張便一路追隨，多年來與全哥同心同德。這份不離不棄的背後，是對全哥為人的深深認同。全哥孝順向善，以德服人，始終把員工當作家人，不僅給予豐厚的回報，更堅持每週至少1天的帶薪休假，讓員工勞逸結合。也正因如此，大家才心甘情願、拼死拼活地追隨，把店鋪當成自己的家。在食材選用上，全哥更是毫不含糊，為了打造5星級口味、平民化價錢的優質麵包，他堅持使用有機純天然食材，摒棄防腐劑，將傳統配方中的豬油替換為進口牛油和高級植物油，既保證健康又提升了口感層次。為了滿足不同食客的口味需求，全哥還聯動各區加盟店的加工廠，每日分早午2班派車運送各類製成品。除了招牌麵包，還有布丁、啫喱蛋卷凍餅、酥塔以及可預訂的生日蛋糕等豐富甜品，真正做到品類齊全、選擇多元。更令人稱道的是，兩家麵包店自開業以來，始終嚴格遵守行業規範，憑借過硬的安全管理與衛生標準，多次受到香港消防局和食物衛生署的公開表揚，從未出現過任何違規記錄。優質的產品、貼心的服務，讓店鋪積累了大批忠實顧客。他們中有跨區專程而來的本地街坊，也有慕名而至的國外遊客與外國友人。口口相傳的讚譽，讓全哥的麵包店名聲遠揚。從15歲扎進麵粉堆的懵懂學徒，到全港38家櫻桃加盟店的盟主，全哥用近半個世紀的堅守，詮釋了何為匠心。他用優質的用料、精湛的技藝、人性化的管理，讓兩家麵包店在競爭激烈的市場中站穩腳跟，成為同行中的佼佼者。這樣的成就絕非偶然，而是全哥用心經營、以德服人、堅守品質的必然結果。這樣的麵包店確實不